蔡总统在去年就已经宣示说我们台湾应该要有租税特色，一次性的鼓励台商台湾人的海外资金回流台湾，然后随着我们的政策再来投资加大投资台湾的力道。那所以其实我们这一届立法委员其实已经提出了这个这个促进海外资金、促进境外资金回国投资特别条例，好，大家可以看到有这么多委员的联署，有我跟刘世芳委员哈、吴秉睿委员共同发起哈、已经有这么多委员联署了哈、其实已经在立法院了哈、那我手上这个是这一次的加强版哦、因为我们这个法案进到立法院之后哦、这两个会期以来，陆陆续续受到很多的台商关注哈，所以我们现在手上这个是加强版，可见这件事情没有办法再等待哈。那我们提的这个法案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说哈，课税的主体是今年6月30日的海外境外资产。那其实无论是个人或者是法人的盈利事业，只要在109年6月30日以前哈回来台湾的，他就可以享受一个固定的减免的一个税率，分别是4%、8%跟12%。那这个回来的这个资金，我们有避免，我们有设一些限制哈，要避免炒作台湾的土地跟房地产。所以我们这边有鼓励，就是说，假设如果你回流资金能够进到像是5+2强化我们这些生技产业啦，前瞻新创啊，或者是说这个物联网的话。你还会有这个税务的减半哦，减半哦。那我们估计说，这样子回流的海外资金，台湾人的资金回流台湾，大概会带来1000亿的税收。这1000亿的税收，不但会就是巩固我们台湾长照所需要的财源，同时呢，也会带动我们台湾，因为之前金管会的顾主委喊出台湾要成为亚太的金融理财中心。